大家好，我是张大哥。现在我们要进行的是这部黑色的从桃园来的 W124-300CE 24V。这部车是1991年出厂的。这部车是由车主他老爸当时的 K 车一直开到现在。我们看到这部车子，它已经在内外都要进行大整理所以说你看它内装有些部分那个年轻的车主他很用心，很有爱心，要把这部车再恢复当时的状况。所以说他要先把这个引擎先把它弄好弄好之后呢其他外观的烤漆跟内装的整修再一步一步自己动手来亲自操作这个是很值得称赞的，因为年轻人有这样的爱心，代表他对这部车是有所期待能够亲自动手从中学习一些基本的机械常识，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那这部车到现在已经有34年的年纪了。那经过30多年的使用了，难免会有积碳的现象。我们最主要是要了解这颗 M104 引擎，它虽然是3000cc， 但是因为它是多气门，每一缸有4气门，所以说4624气门。它马力厂方公布是226匹马力，但是呢，如果换成 W126 M103 的引擎，也是2900多 cc， 但是它是只有每一缸2气门，就是2乘16等于12V，12V 的马力只有185匹左右，跟226差了将近40匹很奇怪的，同样的引擎。同样的排气量都是 NA 没有 Turbo， 马力竟然差了40匹，所以说当时这颗引擎在1990年代那个时候应该可以叫做怪物级的引擎了。无论如何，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要把这个引擎分油盘要整修我们看到这个分油盘在这个地方。我们经过分油盘要整修之后呢，我们再来会做一个完整的分油盘回修的测试。今天我们的工作就是先测它的缸压。理论上这个那个年代的宾士车的缸体都是铸铁的，不是铝合金，所以它非常耐用，不会热变形。理论上如果不缺油不缺水，它应该可以跑到50万公里以上。无论如何，我们今天先来做它的缸压测试。标准的缸压应该在10到12 kgcm 平方之间，最低不能低于8.5。我们来看看这个引擎目前缸压的状况。好，我们先来进行第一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因为这个电池没什么电，但至少缸压是测得出来的。大概第一缸的缸压大概在9.5左右这是 OK 的这是符合标准，也没有积。接着我们要来进行第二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二缸的缸压就稍微差一点大概在8.5左右这是刚好在极限值是没有积碳，但是缸压稍微差。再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第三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三缸的缸压大概在9左右其实这是 OK 的没有积碳的现象。
接着我们要进行的是第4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4缸的缸压也大概在9.5左右其实这 OK 的，没有积碳的现象。接着我们要进行的是第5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第5缸的缸压大概在8.5左右这已经在极限值，但至少是 OK 的。最后我们要进行的是第6缸的缸压测试。好，开始。最刚我们看下来大概在7.5左右，稍微偏低那其实因为它电池的电力不足，我们测出来的缸压都稍微偏低了一点。那如果说电池如果电力足够的话，它缸压应该还会再增加1 kg 左右。那我们这6缸测下来都在10以下，10左右在8到10之间。那如果说加1 kg 的话，就大概在9到10。那至少我们了解到这颗引擎它本身是没有漏缸压的问题。那缸压稍微低了一点，但至少它没有积碳，所以这颗引擎是没问题的，是 OK 的。那等大哥把分摇盘整修好，回装做测试，我们就了解了。这个引擎如果分摇盘供油系统稳定正确那怠速混合比也正确的话，它应该是相当稳定的。那我们就期待引擎测试吧。今天大哥的报告到此结束，拜拜。